大自然之美，摄影师的镜头下的奇迹。自古以来，人们就被大自然的壮丽景色所著迷，山川湖海、花草树木，每一处都散发着独特的魅力。而今天，透过摄影师的镜头，我们有机会深入感受大自然的奇迹，捕捉到那些瞬间的美丽。摄影艺术成为一种媒介，将大自然的奇景呈现给观众。在这个数位时代，摄影不再只是专业摄影师的领域，每个人都能轻松地透过手机或相机捕捉到身边美丽的瞬间。然而，真正的摄影艺术需要的不仅仅是技术，更需要摄影师对于大自然的敏感和独特的视角。一个优秀的摄影师能够透过镜头，呈现出大自然的多样面貌。日出时分，太阳的光芒穿透云层，庞佛揭开了一幅巨大的画布，将大地染上金黄色。摄影师的镜头捕捉到这一刻，让观众感受到大自然的宏伟和神秘。在高山上，摄影师可能需要冒险跋涉，才能找到最佳的拍摄点。然而，当他们站在山巅，俯瞰着千山万水，所有的辛苦都变得微不足道。大自然的雄浑气势，透过摄影师的镜头，被凝固成一张张令人叹为观止的照片。除了地势的高低，摄影师的坚持和毅力也是捕捉大自然奇迹的重要元素。有些场景可能需要花上数小时，甚至是数天的等待，才能等到最完美的光线和构图。而那些愿意花时间等待的摄影师，往往能够带给观众更为震撼的视觉享受。在大自然中，四季更替带来不同的景象，摄影师也要随之调整自己的拍摄风格。春天的樱花绽放，夏天的碧海蓝天，秋天的金黄树林和冬天的雪景，每一个季节都有其独特之处。摄影师需要善于捕捉季节变换中的微妙之处，呈现出大自然变幻莫测的美。然而，大自然的美丽也常常受到人类活动的影响。摄影师的镜头除了能够捕捉到美丽的一面，也能够反映出人类对环境的影响。森林的砍伐，河流的污染，这一切都成为摄影作品中不可忽视的一部分。摄影师通过镜头呼吁人们保护大自然，珍惜这片美丽而脆弱的土地。大自然之美是摄影师的灵感源泉，也是观众心灵的慰藉。摄影艺术透过镜头，将那些平凡而又不可思议的瞬间凝固在时间的长河中，成为永恒的艺术品。摄影师的坚持和对大自然的爱护，使我们得以一窥自然之美，感受到这个世界的惊奇和神秘。在这个以科技为主导的时代，摄影师的镜头成为我们与大自然连结的桥梁。透过摄影作品，我们能够更深刻地理解和欣赏大自然的美丽，同时也引发我们对环境保护的关注。大自然之美，摄影师的镜头下，让我们重新发现这个我们生活的星球的惊奇之处。